大家好，我咳嗽了1个月，我从1月14号开始咳嗽，现在是2月6号，但是呢，我身边没有一个人发病，然后呢，我也没有接触过武汉人，也没有去过湖北，但是我就咳嗽超难受，我不知道怎么办，我必须去趟医院看一下。但你知道现在这时候去医院就很危险，前几天买了防毒面具戴上，稍微有点安全感。这超级难受，我上车了，我现在咳嗽了。其实上2期视频是完全我压着咳嗽没有咳出来去录的音，因为每次其实说一段话就要咳嗽好久。我是从北京回来的。那你就是没去过那个地方，你有接触过这样子的病人没有？也没接触过，从来没有。对，我是咳嗽了大概有快一个月了，因为我是1月14号一直咳到现在了，但是跟我接触过所有人都好好的。你说你从北京来的是吧？对，好，正常 ，OK。先找那个发热门诊看一下，现在规定有呼吸道症状都要去啊。都要去发热门诊是吧？对，这边。好的。箭头走。那你别跟我去了吧？那个脚上。我自己去，你别跟我去了。我跟他们去了吗？那你看都行。啊，你别跟我去了，你再别把自己给感染上了。没事。你别跟我去了，你别跟我去了，你别跟我去了。你在这等我，在这等我。我爸跟我来了。现在我必须去发热门诊看一眼，到底是什么情况。没有好的，到前面看一个。别回去晚上，让他们要，让医院要，别回去。这一个病，这一个区有一个病我去够够。这个不行。这一个不行，你这几个？要4个。请扫描您的电子健康卡。保持赤灯变绿，后将指。现在是拍 CT。跟您说一下，今天拍完身体以后，结果立马就出来了。然后，您的片子，明天可以到专科的2楼放射科取，如果您不取，随时都可以取。我不取也可以是吧？对，不取也可以，反正你要想要，随时都可以取。OK。但是就是我等会儿去找医生复诊的时候，直接在他电脑上是吧？您看看。OK，他就可以。
在兰州市做的检查，这个地方的病情是全中国最轻的。我一共前后花了2个小时做完了血检和 CT， 还有门诊，而且是没有人排队的情况下。如果我们把效率提到最高，把这个地方放在武汉，那乘以1000个患者甚至1万个患者同时在医院的情况下，这个情况你敢想象吗？我是不敢想的。如果我是武汉人，我完全无法想象现在的情况。我最烦的那种在朋友圈里发18到25岁的单身帅气男孩，全国有肺炎，我家没肺炎，你可以来我家的那些 bitch。What is wrong with you? I don't understand. 这帮人是什么玩笑都能开 ，OK？ 然后在李文亮医生去世的时候，还在高喊言论自由。我们要明白，我们不能不明白。我就不明白为什么你这么 bitch。好，现在说到每个普通人在家里做的事情了啊！无聊想出门，终于理解了狗的想法，在家立个扫把。I don't understand 为什么要立个扫把在那里？地球重力没有变 ，OK？ 然后还有好多人呢，在家里每天就没事做就。最后导致自己意外怀孕，还没地方打胎 ，amazing。还有无数的人因为公司不能正常上班，学校不能正常上学，而欢呼雀跃，可以在家里躺更多天。这就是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嘛，最普通的每一个人做的事情。好，现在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哈，在座的各位和我们一起在武汉市政府工作，突然有几个人跑过来告诉我们说，有一种很严重的病毒，貌似可能会人传人。这个时候，1100万人口的武汉，我们要做出决定，让所有人不出门，所有人戴口罩，企业停工，学校停课，让所有的人都不许出武汉，封城啊！这是我们做出的决定，瞬间做出，不考虑经济后果，不考虑社会影响。那我们是诸葛亮啊！这种事情很难办。我不是为了谁开脱，他们虽然很差，但是我觉得这个不是去谩骂他们的时候。包括李文亮医生去世之后，好多人在朋友圈里去为他祭奠，发一些乱七八糟有的没的，甚至很多人去发一些李文亮从来没有说过的遗言，把它变成了谣言，在朋友圈里散播。那他目的是什么我不知道，我只能说，如果你没有机会去看一下 Nathan Rich 这个 UP 主发的一些视频，他阐述了李文亮医生之死背后的一些真相，他看到的。我们兼听则明 ，OK？ 当你有了不同的消息去进入你的视野的时候，你的想法会产生改变。朋友圈里一贯的那些留言，你真的要仔细去辨别一下，是不是有人在背后推动着什么，也是不是有人忽略了某些重要的信息在里面。我觉得辩证的思考是非常重要的。我承认李文亮医生是一个英雄，但是现在他的事情还有几个人在朋友圈里讨论呢？很少了吧？他的妈妈有人去关注吗？他的儿子有人去关注吗？ Nobody。 他只是一个被推上神坛的英雄，他的功能性失去了，他现在没用了。真正纪念他的人是谁呢？我自己去过医院之后，我才知道为什么武汉人半夜大家要把窗户打开，然后互相喊武汉加油。 I know why. Because 现在这个时候他们谁都指望不了，指望我们在朋友圈里发一些那种有的没的东西可以帮他们扛过灾难吗？ No way， 不可能。他们现在指望的只有政府，只有国家，他们只能依靠这些力量，还有他们自己。我们这些人在朋友圈里的指点江山没有用啊，对他们来说。 OK， 我们口口声声烂到骨子里的政府，烂到骨子里的某些体制，这个时候真正发挥作用的是这些人，是这些东西。现在呢，全国各地各省份把自己的医疗资源和医生全部发配到武汉去救助那边的人。那么一个大的窟窿，国家在调动所有的资源去补啊。这个时候网上有好多的阴谋论啊，有好多质疑国家、质疑体制、质疑政府的一帮人。我觉得现在不是这个时候 ，OK？ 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能够做什么呢？首先，不要瞎吃 ，OK？ 蝙蝠这种东西，野味这种东西，无论谁让你吃，你的长辈、你的领导还是谁，你就说让他滚就好了，不要吃。其次，不要瞎听瞎看。拥有基本的事实判断的能力。有些人在朋友圈里发这是美国的阴谋，是美国的军队过来散播的病毒，还有说什么实验室泄露的，还有说什么这个院士那个院士，各种乱七八糟阴谋论，请判断真假。还有拥有同理心，如果这个时候你的身边出现了武汉人，不要像看老鼠一样看他们，给予一点关怀，他们现在是最需要关怀的人。中国人在国外被歧视，大家同仇敌忾，
武汉人在中国被歧视，大家觉得理所应当。还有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让自己生活的好一点，让自己健康的活着。2020年好吗？工作、健康、生活，照顾自己，不要每天上网批阅奏章一样去看那些消息了，没有用的。有一个朋友每天看新闻哭得稀里哗啦，然后突然跟我说：“哥，你能不能借我10几万？”我说干嘛？他说我后几个月的房租、生活费还有贷款、信用卡全都还不起，我没办法了。Oh my god， 好像说的我就有办法一样，现在整个国家都没办法。拜托，你每天晚上哭，然后白天借钱，你觉得那样生活好吗？还有最重要的是支持你的国家。现在国家在倾尽全力去填补地方政府的那些蠢货造成的大窟窿，所以我们这个时候不应该去质疑，应该去相信政府，和他们站在一起，在言论上和精神上至少支持他们。OK， 这是我们需要做的。体制是有问题，政策是有问题，但是之后可以改。我们整个的国家是在变得越来越好啊，我们要抱有希望啊！最近网上有好多言论，就是那种，比如说，如果你觉得你的国家不好，那么就去建设它。后来很多人就创造了很多的段子，说，如果你觉得猪肉贵，那你就变成猪，不要一味的谩骂。按照这个逻辑来，如果我们的国家不好，我们就喷。好，我们14亿人同时开喷，这个国家就变好了。现在发生的一切灾难都能找到一个背锅的，如果全人类没死完，那就能找到一个背锅的。澳洲大火可以让总理来背啊，这个武汉的事件可以让吃蝙蝠的人来背，可以让武汉政府来背。But 你有没有想过，这些事儿都和我们自己息息相关？我们觉得跟自己没关系的事情，其实在自然的力量中，每一件事都与你有关。不要以为你是14亿人里面的一个分母，每个人都这么想，这个想法乘以14亿，那就不存在分母了呀。所以我们除了喷以外，能不能做出一些改变，自身的改变？如果我们改变了，我们在影响身边的分母，慢慢把这个影响扩大下去，岂不就是每个人都做出了改变，这个国家也做出了改变吗？现在的90后和00后以后肯定是国家的中流砥柱，是领导，对吧？那么我们希望以后我们的领导是那些在朋友圈里把国家和猪圈这种东西等同起来的人，还是说那些默默无闻去给灾区送口罩的，去当志愿者的，去相信国家和国家站在一起的那些人去当领导呢？你觉得希望哪些人去当领导？所以说，如果你想改变这个国家，让它变得更好的话，你不改变谁改变？如果你的国家不好，那么就去建设它，这句话一点错都没有。我们不建设国家，谁来建设国家？美国人吗？国家的体制、国家的政策、国家的任何一切都可以改变，靠的就是我们。从现在开始，我们每个人改变，那未来这个国家肯定会改变，就是很简单的一个逻辑。你是什么样，你的国家就是什么样。如果你是个扫把，那国家就是个簸箕。如果你是个懒汉，那你的国家一定很完蛋。这个时候我就要说一句长者的名言了。苟利国家生死以，岂因福祸必趋之。Health institutions across the world are tracking the spread of the virus. This map comes from Johns Hopkins University in Baltimore. COVID-19 novel coronavirus is a global health emergency. We must all act together now to limit further spread. To the train station here in Wuhan, I want to give you an idea. There we are at the second train station where we're hoping to catch the 7 a.m. train that would take us 4.5 hours back to Beijing. The overall pattern has not changed. 99% of the reported cases are in China. 我是余昌平医生，武汉大学人民医院呼吸科内科医生。谁敢我的呢？这是个很难回答的问题。我们去医院抢救时也不让我们看，上殡仪馆我们也没见到最后一眼儿子。李文亮为首批揭发中国爆发武汉肺炎的8名医生之一。悼念活动上，众人齐吹口哨。亮，这些天好些了吧？你看这我儿子回的好的，我估计还要住1-2周。我们这要给4孩子交代呀，跑上哪儿去呢？
你把我的货物存放在你的仓库里，在我看你就是混蛋。在这场防疫战中，不只有韩红，还有无数个善良的平凡人，用自己的微薄之力温暖着人们。河南安阳7名新冠肺炎确诊患者治愈出院，首批新冠肺炎确诊患者治愈出院，批3名新冠肺炎患者治愈出院，16例新冠肺炎患者治愈出院，收治了3名新冠肺炎患者治愈出院，有15名新冠肺炎患者治愈出院。亲爱的各位白衣天使们，我们的飞机即将开始下降，预计在13点35分到达武汉机